你敢相信吗？就在短短3个月的时间里，一个面积甚至不如很多国际大都市一半的东南亚小国，竟然在军工市场上狂揽了48亿新元的巨额订单。你没听错，是48亿。而且，他们现在的未完成订单总额已经直接飙升到了创纪录的285亿新元。看到这个极其夸张的数字，你脑海中第一时间浮现的，是不是洛克希德马丁、雷神这些大名鼎鼎的美国军工巨头？错得离谱，交出这份逆天财报的，根本不是什么超级大国的亲儿子，而是来自东南亚的小国寡民，新加坡科技工程有限公司，大家平时习惯叫它新科工程。这简直太让人震惊了。你想想看，在当前全球军事开支已经疯狂飙升到2.7万亿美元的大背景下，那些富得流油的中东土豪们，放着欧美那些吹得天花乱坠的先进武器不去买，为什么偏偏不远万里跑来找新加坡这么个小岛国疯狂下单？这背后到底藏着什么不可告人的秘密？我们绝对不能只把这当成一份亮眼的财报来看，我们要拆解的是一个极其震撼的生存法则。我们要看看新加坡在这个全球大分裂、大动荡的时代，究竟是如何极其聪明地利用它独一无二的中立国溢价，完成从一个单纯的金融避风港到不可替代的战略安全避风港的惊险跃升。如果你仔细去研究它的业务构成，你会倒吸一口凉气，因为它的布局简直稳健得让人害怕。这其中足足有一半，也就是24亿新元，是直接来自国防与公共安全部门的硬核订单，紧随其后的是商业航天领域一口气拿下的17亿，还有城市解决方案与卫星通信贡献的7亿。这组冷冰冰的数据，其实在声嘶力竭地向我们揭示一个极其残酷的现实。在这个全球供应链被严重武器化，随时可能被别人卡脖子的今天，传统的那种一手交钱一手交枪的单一武器买卖早就已经行不通了。新加坡现在卖的根本不是什么冷冰冰的钢铁疙瘩，而是一整套基于顶尖 AI 技术、全面数字化以及极高可靠性维护的弹性安全方案。当你天真的以为它只是在军火展上卖几发155毫米炮弹的时候，它其实早就悄悄把触角伸向了最前沿的 AI 指挥系统，甚至渗透进了智能城市的最底层基建里。这就像是你以为你在买一个单机游戏，结果人家直接卖给了你一个完整的元宇宙生态。那么，这套听起来就极其昂贵、极其复杂的方案，到底卖给了谁？中东的土豪们为什么心甘情愿地掏出真金白银？答案可能会让你大跌眼镜，甚至感觉到一丝地缘政治的残酷。这份财报里最亮眼、最让人拍案叫绝的突破，毫无疑问是在中东。你能想象吗？新科工程不仅不动声色地拿下了卡塔尔埃米尔陆军价值约 4.7 亿新元的长期维护大修合同，甚至还直接插手了科威特海军的命脉，给他们的8艘导弹快艇提供平台系统设计。凭什么？为什么这些平时眼高于顶的中东国家开始齐刷刷地向东看？背后的逻辑其实清晰得让人脊背发凉。现在的真实情况是，那些高高在上的西方军工巨头们正被北约那帮兄弟的巨额订单压得喘不过气来。他们的交付周期长得离谱，等到武器交接，黄花菜都凉了。更要命的是什么？是他们动不动就拿出口管制来卡你的脖子，甚至对你的内政指手画脚。谁受得了这种窝囊气？但新加坡完全不一样。作为极其聪明的第二梯队供应商，新科工程不仅能给你提供完全符合北约最高标准的尖端技术，更关键、更致命的吸引力在于，它绝对没有任何干涉你主权决策的政治绳索。这是一种什么概念？这就是一种纯粹的、不带任何附加条件的工程信任。在当下这个冲突不断、谁也不敢相信谁的恶劣环境里，这种不夹带政治私货的信任，就是一种极其稀缺、极其昂贵的地缘政治溢价。中东土豪们买的就是这份踏实和自由。我们过去几十年总在津津乐道地说，新加坡是全球财富最安全的金融避风港。
全世界的富豪把钱放在这里，图的就是一个安全透明、睡得着觉。但是朋友们，时代变了，在今天这个波诡云谲的局势下，光有资金安全，那简直是远远不够的。随着无孔不入的网络攻击和随时可能爆发的地缘冲突不断扩大，安全这个概念早就被极其暴力地拉伸到了全频谱防御的维度。新加坡政府更是人间清醒，他们在预算中毫不掩饰地明确表示，必须疯狂增加应对网络攻击和无人作战的安全支出。这步大棋直接给新科工程提供了一个极其坚实、无可撼动的国内市场底座。你想想看，当一个中东国家斥巨资购买新加坡的 AI 安全系统时，他们买的难道真的只是那几行极其复杂的代码吗？大错特错，他们买的是新加坡这个国家几十年来苦心经营的国家级安全品牌的绝对背书。这就好比你买保险，你看中的是那张纸吗？你看中的是背后那家永远不会倒闭的巨头。这也就是为什么新加坡正在极其巧妙地把他们对安全的深刻理解变成一种利润极高、客户粘性极强的超级产品，然后堂而皇之地卖给全世界。这种从金融到战略安全的范式转移，简直就是降维打击。如果我们转换一下视角，从纯粹的商业投资角度来看，新科工程的做法，那绝对是堪称教科书级别的跨越周期神作。你看他们怎么玩的？全球航空运力紧张，大家都在发愁，他们二话不说，直接冲上去抢空客 A330 的客改货改装合同，一把拿下让人眼红的高毛利。面对马斯克星链这种低轨卫星巨头近乎疯狂的降维打击，他们怎么做？硬刚吗？当然不，他们极其狡猾地推出了多轨道平台，专门去服务沙特和欧洲那些对数据安全极其敏感、迫切需要主权通信网络的细分客户。这就是在巨头环伺令人窒息的市场里，精准地找到那条缝隙，在极度不确定的世界里，给客户提供最稀缺的确定性。这就是为什么，尽管短期内股价可能会有起伏波动，但他手里攥着的高达285亿新元的未完成订单，简直就是一颗超级定心丸。这笔巨款足以轻松覆盖未来2-3年的全部收入，让那些追求稳健收益的机构投资者死死抱住，根本舍不得放手。而且在东盟内部，当印尼和马来西亚还在防务展上为了几块国产钢铁武器比拼肌肉的时候，新加坡早就把重点放在了数字化底座上。他帮邻国提升网络防御，建立起一套以新加坡为绝对核心的数字安全标准。我不跟你拼肌肉，我让你在底层系统上永远离不开我。这手段绝不绝？看着这个只有区区500万人口的小岛国，我们真真切切地看到了一条无可替代、极其强悍的生存路径。新科工程的野心绝不止于此，他们的终极目标是在未来短短几年内让国际防御合同直接翻倍。他们要从一个传统的工程集团彻底脱胎换骨，进化为由 AI 驱动的全球安全服务绝对霸主。在这个全球大分裂、大重组的动荡时代，真正的溢价从来都不是你的规模有多大，你的肌肉有多强，而是在极端的不确定性中，你能否创造出稳如泰山的确定性。这不仅是一场酣畅淋漓的商业大捷，这更是小国在大国博弈的惊涛骇浪中，用极致的智慧和顶尖的技术，为自己构筑的一道不可逾越的终极防线。新加坡用实际行动向全世界证明了，不选边站队，依然可以活得极其精彩，甚至成为各方都离不开的香饽饽。那么听完今天这期深度硬核的拆解，你是不是对新加坡的生存智慧有了全新的认识？你觉得在未来越发激烈的中美欧大博弈中，新加坡这种全频谱连接的策略还能继续奏效吗？它会不会遇到无法跨越的瓶颈？如果你对东南亚这种极其独特的跨界地缘商业逻辑感兴趣，千万别忘了订阅我的频道。快在评论区大声告诉我你对新加坡军工转型的看法吧，我们下期视频不见不散。